们加入女生的天使车队。哎呦，我们四个帅哥，他们要摆 pose 给你们看。帅哥陈维斌来喽！哎，有啊有啊，眼神。音乐暂停，你们什么态度？他刚刚骑上去的时候，他顶了一下那个油箱，所以只是有点猥亵。你过来，你不会顶到油箱。顺光，我顺光在另外一头。哎呦。转那个轮子的摄影师是吧？没有，没有。我刚刚二号跟三号摄影师捏了一把冷汗。对，吓死了。没有，真正捏一把冷汗是怎么样？你知道吗？是轮到马国贤。一样子，有样子。穿上去就有了。兄弟有没有？是的，哎，这个月份讲好兄弟，对对对，脖子会酸吗？还好还好，有一点有一点，有人骑在上面，今天就是真的骑在上面，今天神奇宝贝哦，这个是有几个漂亮的女骑士会来，所以我们勤前教育一下，是的，今天四位你知道要干嘛？你知道我们要干嘛？我们等一下申请让你们加入女生的天使车队。不要闹！所以今天呢，我们要好好的，等一下你们可以有一个选择。好好，没错。骑车多久？骑车我骑车，高中骑到现在。哇，重机耶！对，重机高中。不是，莫酷。存了半年打工的钱，买一台那个 Suzuki 的 GSX 1100，哇，卡丹娜，男人的车，卡丹娜，对，然后在爆了那个，在中山北路还被那个警察拦下来，然后说他把突然把我拦到追到，把我拦下，然后没有牌嘛。没有牌就没收，把他弄到警察局去。哇，然后晚上有图有真相，人家是乱的。这当兵，哇，好帅！哎呦呦，来的车，这个是我第一批，这是我当兵的时候，我们台湾的陆军第一批的军用越野车。没有，我们现在就是你们四个有没有假装？我是要考一下，这个术语叫做什么？术语那一种车叫 Triaru。Triaru，四位，谢谢你们今天来。谢谢，谢谢。不行，为什么讲日文就可以？奇怪哦，我知道了 ，tracker 啦 ，tracker， 英文叫 tracker，tracker，tracker， 路的什么 tracker 嘛？人家那是日本人，日本人，原谅他，原谅他，所以会念 tracker，tracker。中国好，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他根本就有七开过七部了，厉害，曾经拥有了，哇塞，我太多了吧？也是19岁嘛，也在美国的时候就开始，19岁在美国第一台 CBR600，美国便宜。对对，便宜很多。哎，美国你可以买二手，便宜一半。哦，对，买二手就很便宜，然后状况都很好。你要去哪里买最便宜？哪里？真的考倒你。后来你们才知道，原来重机我是十足。哦，真的哦。对呀。对，你以前有来那个 CB1100 Blackbird， 对不对？我记得那个。后来他卖掉，因为踩不上去。胡说八道！美国在哪里买这种车最便宜？哎呦，美国，美国，美国，车店买，不然就跟别的车友买。Nevada， 还好没有一个美国Nevada，内华达，内华达，为什么？内华达，因为那里有 Las Vegas， 然后 Las Vegas， 赢钱买车，输钱卖车，哦，那你车的价格，当铺，车的价格乱七八糟，可以多少钱？四分之一，感觉都已经破烂到一个爆。当然不能说那个 Ducati， 那个是意大利的。当然就贵，等于说是去那边就是骑车去保利回家，输到光。你如果实在听不下去我们聊天，你可以坐下。我真的很想坐下。杜卡迪知道是什么吗？意大利的机车。杜卡迪，哎，厉害厉害厉害哦！好了，干嘛欺负女儿？女生不懂，但我们男生懂。那你骑了这么多年，是拥有过几部？就骑过也不见得是经手，骑过大概14部吧。那现在骑的是？现在就是三台车。哇塞！这个就是嘛，这个吗？对，这是我的那50岁的生日礼物，自己给自己。这个有点嬉皮，就哎，每次骑着哈雷，我这个应该少说300-400公斤吧？300-400公斤，对呀，对呀。那个到底要怎么移动啊？关你什么事啊？我好笨哦，这是很难演的聊天。你笑什么啊？
我这样很骂人，你又不懂，对不对？我不懂啊，可是你个人，你不是等不了。他不让我买，我当然不让你买，浪费钱，你又没有时间骑。谢哥，危险，那你让你爸买这个三轮的，很安全。不要三轮，我买两轮的给他，是轮椅。还有那种斗篷可以遮雨，从零到一百，你猜几秒 ？Hello， 那要看坡陡不陡。画嘛，你这个女儿双手一放，所以你看那个旧情的是我的是我就两台车，一台是那个杜卡迪，对，真的就杜卡迪，那杜卡迪不好驾驭啊，它经典的，哇塞帅，因为是我这一台吗？对对对对，帅帅帅，对对对对，那个就是因为他在2006年的时候突然出了这个复古车，这一张照片的下一张是就倒了吧？还没，这个也是帅，你看，哎，好故意哦，那个面罩是透明的，透明的，就要让所有人都看到他的脸，因为我是就是在骑车，因为我想说去追焦嘛，山上很多车友追焦，那如果你戴个黑黑的，然后说这是我骑的，没有人相信，对，戴个透明，所以你是唯一一个带妆到的，哎，对，带法到。追焦当然是重机的一个说辞，是是是。那但是那是外行的才会说追焦，真假的？你用内行了。我们那骑过去就是用什么高速摄影？哎呦，高速摄影，对，还有追什么焦啊？就对好，就他自己就高速摄影，里面啪啪啪啪啪啪啪，对对对对，过去了。对，然后大概过一个礼拜以后寄单子到你家嘛，对不对？那个是测速照相，他说高速的。我好，你现在觉得我对这个肯定没有真正那么了解。你七台车讲出来。现在我已经进化到玩三轮的，三轮。对我后来这个蝙蝠车，这个沙子小。它就前面两个轮子，然后后面的一个轮子。这个你有？对对对，在美国。那国贤呢？你凭什么？你的名牌是？凭什么？你看起来就不像是个重机人了。哎，你今天对你的穿着打扮嘛，很不像。夹克穿起来，因为我念书的时候我骑越野车了，哦，骑 DT 啊 ，DT。对，因为我觉得那时候比较方便，那脚肯定够不到。啊，对对对 ，DT 真的，我停车我都要叫脚很高，车就要斜下来，因为我还有拉，因为一般那时候骑大家习惯拉三寸。哦，那身高对，但因为我因为腿的关系，所以我大概只拉1.5寸。你降三寸，对，我拉蹲着骑啊，所以我就停车时候我要脚要跨下来了，对啊。但那时候其实除了骑越野车之外，还骑过 FZR 的250，也是拼装车。哦，然后所以那时候就有一个梦想，这个梦想一直到3年前我才实现了，才买了自己的第一台车 ，Victory 胜利的。哦，这台是在澳洲，我去澳洲玩的时候，我去那个胜利的车店看的。那我有几张我个人的照片，哎呦，未公开。四位，我没有，我个人没有炫耀的意思，但是你帮我看一下，我这些烂车子，哇哇，这是车展嘛？什么车展？这不是车展，这个是我朋友的车，哇，这一部18万美金。18万美金，对，绿色这台还蛮贵的，印第安有没有？哎，这个这个，哦，这个漂亮，什么？这个就厉害了吧？这个飞曲，这就我那个，对，哇塞，哇，你好恶心，你还自己 key 在后面，快，这也是其中一部啦，而且 key 的没有很认真，我刚以为是黄渤，喂。这你刚刚长不是很像现任，通常都以为是梅东升。男人聊车永远聊不完，真的是我们开心聊，我们聊我们的，对不对？对。但是今天为什么要请四位来？是因为呢，原来在这个重机界，现在也有美女们。刚刚有讲了嘛，我们有筛选了几位，赶快看一下我们的神奇宝贝 VCR。他们呼啸在山林之间，夹带着轰隆声，电光火石之间便穿越你的身边，奔腾的英姿令人流连忘返。唯有用快门将他们的倩影锁进底片中，最后只能从相片中回味他们的美丽。他们是天底下任何一个男人都想捕捉却捉不到的神奇宝贝。首先来看一下第一位美女晶晶的追焦照还有美照。哇！哎呦，看到了没有？神奇宝贝传奇。谁说骑重机是臭男人的专利？我们美女也可以一起来欢迎第一位出场。走秀，自动走台步啊！转圈圈。你好，自我
我介绍一下，现场来宾大家好，我叫晶晶。晶晶，好像那个，李延景姐姐，哎，有点像她的感觉。有一点。骑重机有多久时间？骑大概2到3年的车龄，对。有想了解的就多了解，真的不想了解，一下就给他过去。懂了，懂了，懂了。谢谢，谢谢，谢谢晶晶。一起来看看第二一位的追焦照以及美照。哎呦，哦，算是很稳、很淡定的在起重机。对，嗯，体毛。看到了，看到了。哇塞！太过分，太过分，太过分。其实啊，这么白会是起重机的人吗？哎，人家有些女生就美白做得很好。哦，那个防护衣什么都穿。对男生最大的困扰。什么困扰？应该就是必须要穿很多，对，很热，对不对？怕跌倒了。没有，因为你如果有摔过的话，你就知道这个护具那个到底有多重要，有多重要。但是还好，就是大家看我们骑车夏天也穿的皮衣，其实那种都是夏天的通气，它有通风啊，对，很通风的。说你要戴个，你说再透风吧，也是。但是你有看过安全帽里面有冷气的吗？哎。我听看过有风扇，小风扇，风扇我听说过，然后里面放草席的我也见过，放草席就是万一撞车直接没有包起来。我是说真的，而且这个人你也认识，就是 Selina 的老爸任拔，任拔里面放草席，任拔的安全帽里面放了草席在里面，是真的，好不帅哦。哎，没有，这个是有道理的。我跟你讲，这个里面放草席的话，这个很可热，哎，然后又通风，哎，对，很好，你知道吗？我心能力很好，对对对。伟忠哥也骑重机啊？不是啦，对，我模仿，是模仿，稍微烂了一点，不好意思。但是我刚讲说安全帽有冷气，对，竟然没听过，没看过，哎，我个人就用过。哦，是怎么样的？奇怪，为什么没听过呢？我们那个车就是哈雷咯。哇！对啊，你说安全帽有冷气，对，哈雷是怎样冷气？好，怎么样冷气啊？它是摩托车有冷气，然后它接一个管子，然后一个卷卷的接头，然后插到里面，然后它冷气就在里面，好舒服哦，那就跟飞行头盔送氧气的意思一样嘛。对，哦，对，好了，欢迎下这一位，欢迎下一位 Apple。哟。长腿重金美女登场，吴宗宪女来宾充满幻想。腿好漂亮，摩托车上放下来了，尤其是拿下安全帽那一刹那，哦，那个头发烫下来，不断在那以后摆腿，然后对啊，这样防摔，防摔到后面有人拍他肩膀，小姐，我要用车了。来介绍他，各位 ，Yes please， This is an apple， and this is a book。This is an apple。Say hello， Hello， 大家好，我叫 Apple。Apple 骑多久了？大概快一年。快一年，我们新手驾到，太好了，是也是车队里面，等一下一起聊。好的，好不好？来 ，Apple 来骑坐。欢迎。第三位，欧尼的追焦照以及美照，欢迎。哇塞！哎呦，哇，这个哎呦，什么有卡通的感觉 ？CB 吧 ，CB 四百，哇！这个是 Harley 最新五零，750，750，有点 Angelababy 的感觉，对，有点 Catwoman 啊。真的像马国贤也在讲，刚刚那个像陈怡，没有没有 Apple 差太多了，好不好？什么像花花，你会不会乱讲话？没有啊，像林秀琴，喂，林秀琴，没有，真的像花花，像明明，又像又像，不要了你，其实有一点，来跟他 say hello 一下，打招呼 ，Hello， 大家好，我是欧尼，欧尼，我是花花，这个重机有多久的时间了？
大概是三年多。三年多，三年多。你骑的型号是哪一种？哈雷的 XG750。哇，750，750，那也很大一只哎。那台算是入门款，也还蛮，也比较轻一点，哈雷比较轻的车。我说体型啊。哦，他的体型，他腿很漂亮，腿好长，腿好漂亮，好直哦，腰在这，对，腰好高，腰修骨，哇，这种女生这种腿很长，对啊，在摩托车上放下来，哇，可是这个怎么样？骑哈雷的都是这样，而且要不就是穿一个超短的热裤，然后靴子穿到这里，哦，过膝，对，然后都长头发。然后下来就这样甩，要甩头发那样。尤其是拿下安全帽那一刹那，哇，那个头发放下来受不了，然后不断在那里以后摆腿，然后对啊，防摔，防摔。直到后面有人拍那肩膀，小姐，我要用车的。谁在那摆 pose 摆那么久？来，请坐，请坐。欢迎你。哦，加油！腿真长，对，就是要长腿，然后就是要这种的嘛，是不是？对，有在练身段，过来。好，再来看一下下一位的追焦照，还有美照，欢迎方琦。哦，这是大洋，他是交警吗？这个是，不是，也是腿长的哦。不过他的追焦照好像有点阳春的感觉。这个应该是测速，他这个是应该是违规了，被测速照出。好，来一起来看看这位正妹，欢迎方琦。Say hello， 你好，我叫杨邦琪。这是故意的配色是吧？不然他是怎样脚受伤哦？没有，两只不一样哦，两边他其实是一双的。爸爸他驼背很严重哎，没，不要乱讲，这个是防滚，哇，那个是防摔的，防摔，对，防摔也老流了，对对对，而且护颈又老流。哎，骑重机多久啦？我骑半年的时间，才半年而已，半年，算是也是在车队里，是不是？对，车队。刚放气走出来，我想笑，我想说你是不是从 NASA 过来？对啊。对，你把一句 I'll be back， 像主要这一坨火星人，像太空人，他小脚是在脚在哪？在哪里？这一坨这里，一直觉得这是老板的台灯，这正是我的。你还讲人家，人家一出来看到你，他也笑啦。四位行家来，那我考一下外行的好不好？好，来妹妹你看一下哈，这为什么会凸一坨这样？因为防摔啊，对。那个就是故意要磨地板用的，哦，就是那个叫什么压车，对，压车的时候，那个叫侧滑块了，侧滑，侧滑块，这个叫侧滑块，就是他们压车的时候在用。也，我当然知道是侧滑，然后去压它，哦，然后那个哦。如果没有弄好的话，推车弄海雕的，对啊，这套应该要8万块，差不多。你知道他那个侧滑块啊，有些国外的高级车手会特别定制，譬如说钛合金或镁合金要干嘛，你知道吗？过弯的时候他故意触地，就会拉出蓝色的火焰，对吧？然后停车的时候还可以把它打开，就拿出来烟出来抽。这个真香哦，太帅了，谢谢方琦。伸收嘛，对啊，对啊，快要成局了，有真的真的重击趴，真的重击趴，难怪不是他重击趴怎么了？没有啦，赶快看那追焦照。哎呦哎呦，哇哦，这帅，R6，这是R6吧，R6，哇，这个一看最起码也有他们170公分哦，哎呦，对，站在车子旁边还这么高，对啊，很高，这高这矮，还是他是踢上去的，很令人期待的一个人，没有，他可能站比较前面啦，来，一起来看看这位正妹小光。骗人，这么迷你，好小心哦！对啊，这么可爱的，你偷逛啊？你骑多久了？四个月，四个月就会骑挡车了，那很厉害啊！这一顶这么大顶，戴到头上会不会啊？看起来就像这是爸爸的就像外星人三头身之类的哦啊三头身哦戴上去比例对啊你戴上去就会像是棒棒糖在骑摩托车火柴人火柴棒在骑摩托车对不对？
哦，这个好重哦，这个阿里啦，啊不是，你看看这一顶多少钱？我猜啊，你猜？3万。哎呦，那蛮厉害的，蛮厉害的，有概念有。啊，其实你也在洗。你知道那个膝盖凸出来一块是要干嘛的吗？那是要压车，而且外国有些人会装钛合金，有没有？磨了会让亮亮，哦，让我光亮。请你孝顺一点，那个凸出来其实不是，主要不是，又不是了吗？真的真的，跪着让妈妈在背上刺字。谢谢小光。哎呦，发明那么久啦，好重，小心。对，谢谢小光，欢迎。烦死了。来，我们好好来聊一下。好的，聊重击的部分。晶晶当时什么样一个状态下开始骑重机啊？对啊，接触到我一个朋友，他是骑重机，然后我记得我在18岁的时候，他第一次载我，然后非常非常好笑。18岁，一年前了吗？没有，大概一年前啦，18岁。19岁。他才19岁。哎，你说谎对不对？真假的？啊，现在才19岁，你太胡了。他说完他自己都想笑。其实我们今天要聊的重点是重机嘛，不是年纪。对，不要聊。然后我还记得那时候很特别，就是我还没有做过重。那时候带西瓜皮，然后那时候重机还不能上那个快速道路。你19岁那一年接触到重机，对，18。重机那个时候还不能上，那就等于是8年前，9年前接触时过了，好了，对不对？9年前嘛，9加19，上了18。你是侦探吗？原来你是侦探，我是调查局的我。然后后来就接触，然后那时候接触的，我一定要讲这个，因为太好笑。因为那时候带西瓜皮，时速大概最少120到150，好快！我那个嘴巴的那个嘴巴就啪啪整个打开这样。你们有体验过这种感觉吗？哦，没有，我骑车这么久，我从来没有把嘴巴张开。因为你要讲话，不要骑那么快，就很糗这样。然后那一次接触到重机，我觉得感受到速度感非常的好。那就在大概3年前啊，有机会就是也是因为朋友的关系，让我一直去考试，然后也真正喜欢上这个速度的感觉，然后接触起重机。所以你原来的嘴型应该更小吗？应该是，我想本来是樱桃小嘴，其实我原本的嘴应该有这样。被风吹大，骑完车被吹大。可爱啊你！越骑嘴巴越大。那你骑车大概3年左右的时间，你裤子要穿紧一点，认真聊天。怎么样？生气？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生气。怎么样？骑车3年有没有受伤过？曾经为了要保护车子，因为车子倒下来，我在牵车的时候倒车。那因为我为了要保护车子，我用肉身去挡它。那因为我们都知道车子大概都有100-200公斤，对啊，我用肉身去挡，我就用身体挡住，然后倒在地上，我的手整个就磨在地上。后来手举起来之后，手背现在还有一点疤，手背受伤。不是你这么穷，干嘛要玩重车呢？不是这样子啦，而且他就是太爱车，爱车爱。爱车的行为，那一瞬间里面的一个判断。对，然后那时候手严重到就是蜂窝性，差一点蜂窝性组织炎，还去做了清创。哎呦，就做了清创，所以现在留了疤。今年创业贷款嘛，对吧？对，是清创伤伤口。倒车嘛，带了100多万来修嘛，这样的。臭男生，你们重机比他的身体重，所以这是我一个很难忘的经验。对，危险。后来以后之后也是有倒车，我就让他倒了。哦，对啊，人比较重要了，车都可以修好。最喜欢去哪里骑啊？最喜欢，我喜欢骑在淡金公路跟106县道比较好骑。金山106我们常骑啊，很舒服。对，像海边嘛。106如果说是三线，因为可以一直骑到芙蓉，而且还有106，因为很多是合家大小，譬如说去平溪啊、放天灯干嘛，所以大家开车普遍都比较慢。对，可是如果是北宜就不一样，北宜9弯18转骑，对不对？我骑过那个双北，好可怕。对啊，骑过2次我。再也不骑了，因为它的路非常非常的小，然后你女生其实通常没有像男生反应这么快，所以通常会反应不及。我骑到一半，我受不了，我躺在地上睡觉。哈，你好可恶哦！因为太累了，全身太紧绷，你懂？可是你躺在马路睡觉，怎么还可以活到现在呢？对呀，路边边是睡在水沟里，边看起来像鹿岛，好疯狂。对，所以后来我就不骑那边，所以大部分还是我们还是以生命。安全比较重要，才舒服。关心来宾行车安全，Sandy遭黑触眉头。有没有碰过
生什么事情。Apple 也有碰过，就是跟游览车几乎真的就要发生意外。你这半年碰过倒车的几率应该比较大，对不对？经验比较少。今天人家是来起重机啊，从头到尾一直问，那你们倒车经验你都在先倒啊？有没有碰过什么事情？我有在那个嘉义眉山倒车过，哎呦，也是倒车。对，可是刚好是要转弯的时候停下来刹车，因为太重了，重心对没有抓好。对，它是倾斜的地方，然后脚又够不到地板。好，对，所以就刚好倒车。女生好像都够不到，对不对？小光都是够不到，对不对？可以，好了，可以。轻的要200公斤，对啊，差不多，对不对 ？OK， 车倒那怎么办？就是赶快跳离开。那最正确的真的是这样，不是？没有，他是停下来，我然后刹车，他想要回转啊，对，然后这个重心歪了嘛，往这边倒嘛，那女生就赶快跳开。四个臭男生有 spin 过的吗？是病旋转哦，有有有，我有过一次，在台北火车站没有了，真的在北车，在北车真的，台北火车站好市区哦，因为那个时候他刚好是我记得准备要开始全部铁路地下化的时候，然后我那时候骑越野车，因为骑越野车很高，然后因为刚好那时候又下雨，然后地上不是全部都铺铁板吗？对，因为那时候就年轻嘛，铁板想说铁板最滑，对，无所谓，就骑过去，一骑过去。一下子马上就摔下去，就开始转。哎呦，好危险！太可惜，对啊，太可惜。没有没有，如果严重一点，你或人不在车，你可以申请国赔。他这个干嘛？他不在，他怎么申请？关我一阵子，我宁可不申请，好不好？哎，我那次躺了三天呢。Apple 也有碰过，就是跟游览车几乎真的就要发生意外。哦，对，就是要超车。你要超游览车？不是，超前面那台车，它开太慢了，然后要超车，然后刚好对象就是有游览车刚好过来，那整个夹中间呢？所以你是从中间超啊？没有，就赶快回来，赶快再移回来。是那个意思，用声音来表达，人家才知道嘛。是那个意思。那另外一种就更危险，还有更危险的，就已经下去了，下去，来来来来，哦，你车龄四年，平常都在哪里骑？新竹的台山线，台山啊，那么远，好，不要留，算了算了，可以来啊，那么多车距的地方，揪你，揪你，那你们会不会觉得很可惜啊？所以。可以看不到脸呐，骑车就是享受它的感觉，看不看得到脸。不是说想要被追焦手追吗？不是，那是因为我刚签新车的时候，对，就是你，对对对，你非常期待，非常期待，就是有一张跟新车的追焦照。台山线追焦手太少，你到北宜啦，追焦手哦都是特定同一家公司的，有吗？有，他们有一家礼仪公司都在那里。有了就追到一个了，好，提啊提啊，二来加进，对。哎呦，那如果交男朋友，男朋友不允许的话，你会放弃吗？他如果不喜欢我骑车，我不可能跟他交往。哎呦，车比男人大，对，是。我觉得伟哥这位好像蛮有的拼哦。你们讲的好像酒店，我叫他叫出来坐，看他喜不喜欢，好不好？问一下嘛。今天是你们四个被人家选，你们。是不是？对呀，当然了，他们要选上才。你们现在通告就开始习惯性用骗的人，没没没，我们是用配对的。你可以选人家，人家也可以选你，这才对。也算合理。那下一位方琦，你是在你才骑半年吗？刚好说半年。那你都在哪一带呢？我比较常骑日月潭那边。那山那水是特别漂亮，很漂亮，可是也很危险。很危险呐。很危险。你这半年碰过倒车的几率应该比较大，对不对？经验比较少。今天人家是来骑重机的，从头。到我一直问，那你们倒车经验，你都在哪里倒啊？你倒了怎么办啊？有没有进过医院？我已经很努力了，我真的不知道跟他们聊什么。那你花多少钱买你的车？我们是公司的，你看，超难聊的。那你有没有倒车的经验？这没有安全很重要，有受伤吗？有倒过一次，但没有受伤。就顺就放开了。是哦，是骑的倒，就是骑的，然后要我忘了戴手套，所以要停下来。好恐怖！骑的不叫倒吧，叫摔吧？摔没有，我是倒不动才叫做倒吧？对，他是不动，他是不动倒下来，不动倒的，不动摆着，那就是这个有没有骑当中摔车的、飞出去的那种？没有，没有，你有啊？没有，那
应该不算吧，应该只有五跟十那个车速而已。五跟十，那就是行进中嘛。对，因为算了啦，就是刚起步就倒了，就是不是是过弯的时候，那时候我已经骑了有点累。过弯五跟十太低了吧？不是，因为那时候我有刹车，因为那时候就是过弯一定要看出弯点，这样你才弯得过去。对。可是我太累了，那时候已经就是跟车队跑，我有点累，又穿皮衣，就全身都很快中暑。嗯。然后那边有砂石车，我就这样骑过去，这样看看看，我转不过去，我没看出弯点，然后我就慢慢刹，慢慢刹。可是过弯的时候刹车必定倒，一定倒。所以那时候我是就是大概五或十的那个车速倒车，可是我车完全没怎样，人也没怎样。哦。过弯的时候要刹后轮还是前轮？后轮。看你的速度，刹车弯弯中是绝对不能刹车的。小光，你有倒过车吗？你可以问说，小哥，你们生死一瞬间的经验，身高才153，你怎么跨得上去啊？这样能移动吗？车要是倒下来，你不能喊救命啊？你换个方式问。没有，就是基本上就不要让它倒就好了。可是你个人那么小，你要怎么去控制？就是其实基本上你只要车子在行动的时候，车子在行进间，基本上没有任何问题。甚至可能比较矮小的人会对车子的操控性会更好。那哦，离地近。不是，他转弯还都是用脚。你为什么不说那个思考到脑袋的速度比较快呢？对对啊，然后可是就是就真的矮，可能比较麻烦一点是停红绿灯，因为是台湾非常多红绿灯，然后又是一堆山路。那你山路的时候，如果平的就好还好，可是有的山路是斜的，那可能我右脚要踩下去，我原本以为已经到底了，没想到对对。然后就会倒车，所以就是在停车前一定要先看清楚，所以就有点累。可是对，小光骑什么车啊？我骑R3。R3挡车300，有装辅助轮吗？没有那种东西。辅助轮，幼稚园啊！丢脸了你！不是玩重机吗？我觉得国外很多赛车手，他们的平均身高大概都160而已，男生，因为他们都个子很娇小，风阻才小，对，而且他们重量比较轻。而且其实像 Cindy 刚刚在问的问题，我们台湾人觉得身高好像跟骑车有绝对关系，其实并没有。比如说越野车，任何人来骑都是踮脚，对，你都踩不到底，超高的，是是是，因为他就是踮得上骑。对，而且比赛车的话，你几乎是只有一个脚可以踮到，另外一脚是完全没有办法。哎呦，而且Cindy，你要知道为什么我会买载重机，原因就是因为我当初没有，他没有想知道你买载重机的原因。对对，网友问啊，你要不要讲倒车的经验？Cindy，你要知道我为什么买这台车，不要整集都讲倒车。好，那为什么你为什么买？不是，我当初其实就是因为我那时候去逛重机的时候，我看到一个女生。他骑一台哈雷的883，然后那因为那时候我想说，我本来以为是男生，就后来他安全帽脱下来，我才发现是一个差不多身高是152的一个女生。哦，这么小，这么小，我就跑过去，我也很好奇，我说，哎，这个车你牵得动吗？他说我牵得动啊，就因为我牵其实不太动，可是我是后来去上课之后，我才知道其实牵重车它是有技巧的。对，但因为女生懂技巧，所以她就骑，而且我看她骑就整个帅到一个不行，所以我从此对女生改观了，她就很吸引人，对，所以才有那冲动去买，有一种魅力叫做Freedom， 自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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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像在飞，是吗？遇到真的贴地飞 ，Freedom， 对，然后我好再烦的事情啊，安全帽一拿一戴，好像出去，真的，他们说开车不一样，男人最快离开烦恼的方式，你心情再差，你只要一上摩托车，大概20分钟你就开始笑，真可以马吗？可以马，可以马吗？你想马吗？啊，拜托，可以啊，你买啊，买，真的，你买，真的，我答应你，你买看看，你这样我反而不敢买。他会在车上下毒吗？不，因为性格诡异，我也很害怕。陈文明卖力耍废，重金美女毫不领情，帅哥陈文明来喽！哎，有啊有啊，眼神。音乐暂停，你们什么态度？他刚刚骑上去的时候，他顶了一下那个油箱，所以这次有点猥亵。你过来，你不会顶到油箱？今天是来开。我们四个帅哥，他们要摆 pose 给你们看。你们以为帅版的音乐 ？Take my brain away， 好不好？欢迎第一位帅哥陈维明来喽！哇塞，好熟练的感觉哦！哇，
什么态度？你是不是因为刚维明哥太好笑？他刚骑上去的时候，他顶了一下那个油箱，所以姿势有点猥亵。你过来，你不会顶到油箱。今天是来开趴的，你这对对对，要一定这一定会顶到油箱的啊！进来进来进。OK， 好好。就举，但是你脚不要放过来，因为会不够高，我觉得会糗糗的。好，欢迎第二棒张兆志 George Go。有份儿，有份儿，哎，有份儿，有戏哦，有份儿，有份儿，哎呦，不要拉链卡住，怕了，上车了，上车，怕了，哇，好单薄，怎么会？真的好单薄，帅帅帅，来，帅帅帅。完了，马国贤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哇 ，OK， 上来第三位，我的孙瓜。哇，墨镜还反戴，帅的嘞。魔鬼终结者，快打旋风在另外一旁啊！哎呦，对嘛，就是。一看就知道行家。我们前面摄影师快哭了，你知道吗？好近，好近。没有没有，刚刚在转那个轮子的时候，摄影师是很哎。我刚为二号跟三号摄影师捏了一把冷汗。对，吓死了。没有，真正捏一把冷汗是怎么样？你知道吗？怎么样？怎么样？是轮到马国贤。有请。加油，加油，你可以。欢迎国贤。菊花台，赶快下来，不舒服，不舒服。帅帅帅帅，太适合你，太适合你。我的招都被用完了嘛，没招了嘛，没招你。对 ，Hello， 你可以过来跟他拍拍照，也可以啊。我来一个，好不好？好。来来来，没有钱。戏了吧？内心戏。哦，飞吻，飞吻，那也是别人的车。你演得很像，你就感别人的车，你就感觉是他停车已经超过时间，那等车主还不来，要给他开别人的车。你的车了，别人的车，我们听 touch 一下，然后想，哎呀，如果有一天可以买一部多好。然后觉得，哎呀，不可能，然后就走了。你就住车上，我加入你。住车上，我加入你们。我想你们手上的牌子已经准备好了吗？你别露出来，别露出来。好，好，小光，如果要选一位跟你去倒车，不是啦，又是倒车。选一位去骑重机，跟你去游车河的话，哇，去游应该是维明哥吧？哇塞！哦，你在我们节目里面切到温州，真的，切到温州，因为威明哥骑哈雷，感觉就比较 RV 舒适，就不会被海放。RV 是慢慢骑的意思，海放，海放就是看不到前面的车，看不到车尾，不会。我的人生哲学是 Good soldier never let man behind。哦哟，没关系，我追得到，我追得到。哎呦，小光说他追得到，他是追到你，可以了，可以了，我骑得不快，我骑得不快。哇 ，OK， 好，方琪。一样文明哥吧，他们只是知道说我骑车的经验比较多，我不会给他们造成负担，对啦。为什么？因为如果无聊的时候还可以讲个鬼故事给我们听。文明哥，你是功能取胜，我送你两卷录音带可以吗？对啊，去买就有了，还可以重复录音。欧尼，也是文明哥。真的假的？等一下，我们这一集还陪你一下。等一下，叫工作人员帮你们叫车再走啦。等一下，还没回来，回来，不是啊，就已经，就已经过半了，五元中三元啊，够了嘞。那还什么好录？怎么讲到我们这里场子不干净呢？不会啦，不会。为什么？讲来，因为我
觉得骑车很累的时候，中途休息，他会讲笑话给我听。哦。真的是功能取胜型，又可以讲笑话，又可以讲鬼故事，又不会海放，慢慢骑。我来开团带大家骑车好了，车型测试，可以开公司。来来来，火力谁的 Apple 会选择哪一位？中国好。终于很正常的热血派，眼睛总算开了吧？老天，你开眼了，因为他腿比较长，比较不容易倒车，是不是？万一倒车还撑撑得到，撑得到，撑得起来。因为马国贤比较厚，倒车比较安全呢。马国贤的状况是倒车，他还是直接喊救命，谁可以帮帮我呀？对位了，晶晶，你是另外其他人的梦想喽。我可以说实话吗？好，可以可以可以，真的会选维明哥。客气客气了。你的理由呢？你的理由没有，因为看到维明哥就很开心啊。哦，觉得被拍人家不会觉得是一个绯闻？不会啊，对。不是绯闻是灵异照片吗？那国贤，你们两个究竟没有被选到还是好事？真的吗？好，打开来看看，他选的是谁？一、二、三。方琦。哎呦。火星人有什么话想对我说 ？NASA， 是的，这个他选择的是维明哥。刚刚你穿的全身的皮衣啊，连身的防摔衣出来，我还想说，如果要出游的话，这种看起来专业、重安全的这个女孩子，应该是比较骑车的经验。结果还好，因为她那套是跟她老板借的，所以就麻烦您跟维明哥漫游漫游啊。好，漫游漫游。哎，国贤，来打开你这一段伤心的愿望。你选择的是一、二、三。你还是喜欢幼齿的呢？不是幼齿，是因为 Apple 的样子真的不像是会骑车的人，所以我很想去看他骑车到底是什么样子。再来两位大热门了，啊，不得了！先看国豪的了。国 Apple 是选国豪，国豪对，国豪选的是。摆一下 pose 啊！哎呦，哇塞哇塞，摆一下 pose， 摆一下 pose， 摆！哎呦，配的，蛮配的，蛮配的。你要坐后座吗？要坐啊！可以啊，可以，你坐上，你坐上一国好牵着车子上就可以。不要在这边坐吧，回家再坐吧。我会，你会上吗？爸从这边。OK， 好。啊，你要帮他扶着车子啊。哎，他要自己骑哎，所以你要我坐后面哦。哦，对对对，坐在后座好可爱哦。哇，这个后座那么高，刚才的牙。你知道我会选择二楼，我会选择 Apple， 就是因为如果要跟女生一起骑车的话，就要选身材比较稍微娇小一点的。哦，先纤细一点。对，这样子过弯啊什么的都比较 easy。娇小，那你应该选小框啊。还有其他的考量啦。好的，那么接着下来，哎，维明哥。陈维明先生选择要出游的那位就是，好想知道你了呀！那位就是，好想知道。啊！你这不认识字，你看错了。我写的是欧尼。Apple， 哎呀呀呀，是真的是 Apple， 好吧？好，哎呀哎呀呀，错了 ，Sorry， 呆龙 ，I'm so sorry 啊！哎，没想到你是今天大热门的，两个什么选？两个帅哥选你，为什么选他？啊？没啥。没有，我本来是说叫我们看过了以后再选，对。然后后来叫我们盲选，那我只会写 Apple 啊。选你，你没有资格选人家。等宪哥买车的时候就可以选。你不要打我肚子，不用问我为什么选他。你为什么选他？我们都会选一些年龄层比较接近。等一下，会不会聊天？啊？什么？会不会聊天？哎啊，抱一下啊！会聊天，我来换你啊！你可以讲不会聊天的啊。潘水，潘水，阿赫，阿赫，阿赫，你别追个啊！太好
笑。哎，跟你一起骑车那已经很开心呢。对啊，对，骑车就这样嘛，不用等宪哥有车。对，我们都有车，随时宪哥都可以骑。对啊，借你一台就好了。恭喜几位正妹，哇哟，跟你们一起骑。